欢迎回到欧家生活，今天要来介绍不同款的妈妈包。那如果你正在找寻适合自己的妈妈包的话，希望今天的影片可以给你一点帮助。那首先介绍这个妈妈包的开口方式，我会建议妈妈包最好是选择可以这样子开口的，就是前面这样子打开的。那这种啊，因为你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到包包里面是什么东西，这样马上拿东西也比较方便。跟我之前有一次介绍过，我去买菜的时候也会选择这样子的购物袋，那这样可以很方便放东西进去跟拿东西出来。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包包的材质，像这款的材质，它上面我当初会买就是很喜欢这个编织，它是尼龙的材质，这些都是防水的，那里面也都是做防水的材质，然后都有非常多的口袋，这里面也有相当多的口袋。那这两个的最主要的差异是在它的背带，我会觉得这种有厚度的背带背起来是比较舒服的，那就这个就是比较单薄了。那通常妈妈包我会放在婴儿车的下面，所以比较少有机会会把它背起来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介绍妈妈包的内部。内部的话，因为我这个里面有装了一些东西，我就从这个包包开始介绍。这个包包呢，它有很多的拉链跟口袋，通常前面我会放我的太阳眼镜，太阳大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的戴起来，里面有两个，我的跟孩子的太阳眼镜都放在一起，然后直接放在包包前面的口袋，可以随时的这样拿取。前面还有一个拉链，目前是没有放任何的东西。那侧面呢，是放一些卫生纸跟湿纸巾。那这边呢，是放一个空袋子，这个袋子很重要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有时候小孩在外面如果大号了有尿布，你就会需要一个袋子把它的脏尿布装起来，在找到垃圾桶的时候再丢，不然你换下来的尿布，如果你不是在育婴室换的，你就会没有地方丢掉那个尿布，就会很尴尬。那包包的后面的口袋呢，的这个地方是放我的钱包，因为这样贴着我比较安全，钱包就是直接把它塞到后面的口袋里面。那上面这个地方呢，里面是一个尿布垫，就是我出去的时候就会垫上这包包本身附的尿布垫。不过这尿布垫还蛮小的哦，现在儿子快两岁，就对他来讲有点不够了，但屁股放在这边倒是够的，只是头跟身体就会露在这个尿布垫的外面。那回家以后呢，也是把它消毒清洁晾干之后再放回来妈妈包里面，下一次再使用。包包的另外一边呢，是放一些防蚊虫的东西。那这个拉链里面我是放一个，如果被咬了我可以随时滚珠，因为我怕它掉出来，所以我把它放在有拉链的地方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再看看妈妈包的里面装些什么。前面我是放了孩子的奶，我买的这款奶粉是鲜粉再水，所以就可以这样直接装好一罐带出去。我儿子现在已经是早上睡醒跟晚上睡前要喝奶，但有还是会带着一罐备用，以免他在外面刚好没有东西吃的时候就可以喝奶。那在旁边呢，这是我的水壶，非常的重要。而且如果你是刚好在哺乳的妈妈的话，一定会常常口渴，所以水壶是非常重要，只选择一个轻便的放在妈妈包前面的地方。那旁边呢，它两边还有各有一个口袋，那各有一个口袋的地方是放小朋友的湿纸巾，另外一边装的是尿布。那这边呢是放孩子的纱布巾，纱布巾不一定会用到，所以有时候从大太阳的地方到了冷气房就会要给小孩披一下，有时候也不见得是小孩冷，有时候妈妈冷的时候自己也可以拿出来披一下。那里面有一个玩具，是不会在家里给他玩，就专门带出去给他玩，让他有新鲜感，让可以转移一些注意力。有时候譬如说我们在餐厅要等吃饭的时候，就会给他玩一个玩具。那这一个口袋里面呢，是放他的一些备用的口罩，还有小袜子、小衣服、裤子，
备用衣物放在同一个里面，那如果更小一点的话，还会备一个口水巾在这个袋子里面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要介绍这个包包有一个袋子，这个袋子里面呢是装奶嘴的，这样比较方便找，一进去一拉就把奶嘴拉出来，不会捞半天捞不到奶嘴。用的这个是小白奶嘴，从母蛋两个多月开始就一路用到现在快两岁了，一个大概50块，弄丢了也不太心疼，所以我们买了好几个。它没有长短的分别，就是同一个大小的奶嘴。那小朋友的餐具呢，是准备一个袋子把它装起来，然后里面呢准备了食物剪，还有它的汤匙，也准备了一个软的细胶的碗。那它的小兜兜呢，我就准备这种可以收纳的兜兜，外出用的。然后它的大小就是刚好可以折进这个小碗里面，再收纳到袋子里。再收纳到妈妈包的中间，那就准备好她的包包了。那妈妈包我觉得除了实用性，带出去会心情好也很重要，觉得啊，我要背一个好看的东西出去了，一想到今天出门要背这个包包心情就很好，而不是又觉得哇又要大包小包了觉得很麻烦。妈妈包我会建议妈妈的跟小孩的东西都放在同一个包，那就不用带一个小孩出门然后大包小包拎很多不同带的东西，就会觉得很疲惫很琐碎。那有姐妹问过我说，那一般的帆布包跟妈妈包有什么差别？为什么要大费周章的准备一个妈妈包，而不是准备一般的帆布包就好了呢？因为你当了妈妈就知道东西超多，你一定需要一个一目了然的空间去看清楚你要拿什么，然后一次就拿出你要的东西。因为有时候状态会很紧急，你没有时间在那边捞来捞去捞你要的东西，而且那样子心情会很烦躁，所以我会建议最好准备一个是各个口袋都分明，你都知道你都记得你把什么放在哪一个口袋里面固定下来使用，下一次你要找小孩的东西或你自己的东西，你就直接伸到那边去拿你所需要的东西了，就会让整个育儿过程轻松一点。希望今天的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